首先，我对于整个故事，我首先喜欢，所以呢，通过音乐来刻画每个人物。那其实对我而言，这些音乐都是我自己写的，我肯定对每一段旋律都是倾注了自己的心血，都很喜欢。它就像你的孩子一样，你要喜欢他的全部。其实我一直觉得李明玉的那首《万箭穿心》，我觉得是，比较触动人心的吧。尤其是因为，在李明玉唱完这首歌之后，他是已经下定了决心，唱完之后他是吃药服毒自尽的。有一首歌叫《生在乱世选择抗争》，这是我的一个牺牲之前的一个唱段，最后一句歌词也是，明天的灿烂宁愿用生死来去交换。对，所以说我觉得，这首歌曲对于我来说还是意义非凡的。因为这次我们有地平、天平还有背平，其实我们也是第一次，而且我们的地平是有坡度的，非常有挑战。包括舞美，它转起来之后，对于演员来说，刚开始是要适应一下的。因为舞台很绚丽，它很容易把演员给一些表演给吃掉。一开始的会有点晕，但随着时间慢慢的去适应，它这个场地、这个环境、这个灯光，慢慢的，好像觉得更多的是一个新鲜的一个体验，也挺好的。对我来说，它会让演员就是说更快速的进入到角色和剧情当中。对于一个产业，就比如像音乐剧产业，如果想更长期的能够稳定的发展，其实我觉得价格也是很重要的一点。现在目前市场的定价而言，我们的定价是低的，对，因为我们的投入很多，我们能够长期演下来，我们的成本慢慢回来，大家也能够以惠民的价格，对，买我们的戏。那么我们俩这个一直在艺术的追求上和对艺术的审美上，其实有很多相似的地方。所以我们在一起排练、一起工作，非常有默契。首先是多年的兄弟情，第二呢是在专业上有共同的认知，所以在工作当中我们非常愉快。像嘎哥这样的一个好哥哥带着我们把这个戏一起做起来，然后跟每一个对手、每一个演员，然后我们都能共同去创作，是一个非常幸福的一件事情。我跟嘎哥可能默契度还是蛮高的，这也算是我第一次跟他在音乐剧舞台上面的合作。我们这个剧组是一个很奇妙的感觉，就是我从进组第一天就觉得这个剧组是全部绑在一起的。他又炽热又真诚，对我来说充满朝气。我觉得大家都是活力满满，真的这个很重要。凑齐这么一个班底其实挺难的，所以希望大家能继续做更多、更好、更精致的戏。在舞台上更多的相见。对，因为昨天其实还蛮伤感的。嗨，没关系，都还在呢啊。做戏剧的人，其实就是很理想，对。应该讲这些经典人物故事当中，我们寻找到了我们自己的那个生活。我们在生活里完成不了的，在那一瞬间，我们可以实现，那就是一个理想。我给它起个名叫临时乌托邦。对，在那一刻，我们其实是实现了我们共同的理想。这也是我觉得做戏剧人最快乐的一件事情。